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由米软件官方频道，我是客服阿菲娜。今天的视频我们继续讲一下 TG 营销助理。我们双击登录这个软件。好，我们先登录一下软件。没有激活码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视频下方的客服号来找我啊。然后我今天是来看到这个批量群发转发。我们先选择账号。你这里可以勾选把所有账号都显示出来如果你账号多的话然后这里就是你可以选择单个或者几个号，然后这里点击就是全选，然后群发类型自带群、自建群或者加群，我们这里也是自带群发，然后这里转发的链接文本我们打开来看到，譬如说你要转发频道里面的一条消息，你就到频道里面点击右键把这个链接取下来，然后复制到这里来保存一下文件。然后这里群发数量就是一个号发多少条的意思，我这里演示就发20条就好了。然后这里是否回复私信，就是你群发的时候如果有其他的客户想要私聊你这个小号，你可以这里设置一个回复的文本，这样保存一下。然后线程数间隔时间就是一个号发完一条消息休息多少秒，然后下一个号再继续发，这里设了5到10秒，然后就可以开始任务。这里它会先把这个自带群列表出来，然后就开始群发了，发送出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号，看一下它这里就是这样发了一条信息出来给他譬如说我这个号给他发一条信息，按我刚刚说的，这里它就会自动回复一个消息给他，然后他就可以点击这个联系到我的大号。然后这里历史任务我们可以来这里来看到，点击进来看到哪个账号给哪个群发了消息，是发送成功还是发送失败，这里都是有明细的然后这里有一个总数的统计，这里可以点这个日志，就是刚刚看的这个日志这里切换了界面的话，这里日志就会清空，就是有新的消息它也会在这里显示的。这里如果是有某个群发送的时候发现它是禁言的这个账号就会退出这个群，然后下一次群发的时候它就不会在这个群里面发消息了。好吧，这一个我们就不等它全部发完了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结束吧，谢谢大家的观看，拜拜。